水库的风景太美了。阿峰哥，有没有把我拍进去啊？拍进去了，我都拍了视频。钓着了没有？没有钓。太浅，来多长时间？我们的队友走到前面去了，这是一个水库，这边是个水坝，钓着了没有？没有。来了多久了？两个多小时。两个多小时，这没鱼，清的水清就没鱼。
水太清了，是吧？环湖徒步带大家看美丽的风景，各个角度。好，现在到了街上，拍他们买菜，两块一大包，葱菜干。哦，这什么菜？葱菜，都拉的葱。葱菜干，这个不行。这是懂菜的人啊，你买点回去。哦，这个烟烟。张海呀，我呀。壮不壮啊？张海呀。好，那这搞番茄一两。这多少钱一把？两块一把。刚才都喂了，咱叫喊你们喊凉凉了。直接在田里摘的新鲜的。哎，谢谢你。哎，没个搞呢，这个。哪个负责呢？不是你搞了个？对呀，我们扫码给你。好，给你。满载而归。我就直接走不走了，刚喊陆老师那里请你吃饭。哦，当化算了。你看这个嘛，我不敢要空心的那种就好了。吃金砖土包子，包子。我大年期间能不都排不下你了，这种你也走。多少钱呢？两块钱才新鲜。还是差了小姐的，不能抓紧。你们都搞了。可以省半包。省半包是吧？省半包是吧？两包啊，就差不多。对，一直在记录。这个水多好啊！是啊，是啊。哎，阿鹏哥应该下去游泳啊。可以啊，我可以说游过去都不成问题。这个水下去游泳。游过去不成问题。你们转的那个地方，我可以游过去，在那边等你们。吹牛啊！哎，我们是要转过去噻。你看，你看。哦。不是吹牛。哎呀，这太漂亮了。这个水下去游个泳吗？打水好像叫它不让游，写了的，不能游。他早早的来，他还没上班。哎，对对对对。这大张旗鼓的游肯定是不行的，太漂亮了。我这拍的视频，我这传记录下来，配上音乐。别水行跌宕村。老魏袋子的吧？这个三个是老魏和虫虫，好好吃呢。
是啊，这真的可以，这不算远。这不算远。嗯。是啊。这种水嘛，有几个来回都可以吧？哎，有几个来回。反正我老家长江哈，我横渡长江，可以。我游过去还可以游回来。长江的水嘛，比这种差多了吗？长江的水是流动的。就是啊，知道吧？比这个距离要远多了。鱼在里面。哎。你干嘛？微然也还能喊他家？